好，我们现在呢大概焖了4分钟。对。好，4分钟之后，我们要开锅盖呢，把它稍微搅拌一下，我们要加杏鲍菇了，是不是？哦，在这里杏鲍菇我们也可以放的哦，打开来，杏鲍菇，哎，辣椒啊，可以刚才哦，没下去爆啊，喜欢吃辣的可以摆一点进去哦，再加杏鲍菇，这样比较不辣哈。嘿，对，好来，杏鲍菇都不需要切，我们只是要让它整个去吸那个哦。你如果切得太小块的话，等一下会太咸。对，整颗来。所以在锅子里面还有一些汤汁的时候，我们就要把这个杏鲍菇放下去。你不要说都没有汤汁了哈，这样子的话，那个杏鲍菇可能吃起来也会比较干。哎，对，而且哈很干，而且有时候它水没有渗透进去，哎，它会可能会生生的。哦，吃起来会生生的哈，所以这个水分的那个收干哈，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。不过说到这个杏鲍菇呢，其实水在一点哈，水一点，谢谢。它的营养价值非常的高哈，也是现在非常养生的这个食材哈。就是说吃很多好像也不容易胖，不过是不是有痛风的人不太能够吃这个菇类太多？哎，菌类本来就是这样，它是叫普林。哦，普林里面有普林。嘿，来，就汤匙来，我们现在再加一起，就是色泽把它调下去哦。这个时候才加红曲粉。红曲粉应该不能煮太久。因为它有酵素，对不对？对，它也是这种原理。就像我们煮味噌汤啊，我们的那个味噌也不能太早放，因为太早放的话，它的酵素会流失很多。你看，这就教会我们很多事情哈。我们以前就是红曲啊，都是全部都放进去就很安心的啦，只要所有的东西都在锅子里面，我们就可以放心去做别的事情。所以说，其实顺序，好，一直强调这个顺序非常的重要。那我们这里再给它焖一下。焖一下，好，再给它再焖个几分钟，再焖几分钟，然后还要移到砂锅里面来。嘿，等一下移到砂锅里面就好了。嘿，对。好，我们这个砂锅可是要好好的供着，好，这可是林师傅的这个法宝。那个砂锅等一下放这边，好，这样，稍微把它微热一点，因为它可以保温，持续保温。所以先把砂锅呢先温一下哈。火慢慢的，小火就好了。在国外有这种砂锅可以？有，我们也有陶瓷的。哦，对嘛，一般来讲的话，我们都是陶瓷的嘛。不过陶瓷的话比较容易粘锅，是不是？哎，不会，也不会，只是它很危险性比较高。哦，比较容易破。很容易破。温度如果太高也会破吗？最主要一般我们在做的时候，底部都会湿湿的。可是陶土一经湿一烧，它就破裂了。它就破裂了，这很危险。在一般餐厅来讲，我们就用这个比较效果也是一样，效果很好。中国大陆就有了，因为我曾经在那个中国大陆也看过。不行啦，我们的观众都是国外的，中国大陆很少啊。很少啊那其他都有，也有。香港我也看过，因为我也去香港。颜色好漂亮。色泽很漂亮出来。对，色泽非常的漂亮。而且我们这，好香啊。就你看香度，你看这香度。香度色泽。很漂亮，对。色泽好，我们应该会这样咸度可能才差一点。我看这一锅我都要带回家，我们再当我的晚餐好了。加一点，对，来。那等一下我们可以收边了好，翻一下，翻一下。我们煸的稍微煸干一下，就差不多。其实你看它那个光泽，你会觉得加了很多的油，事实上根本没有，对不对？没有。可是我相信待会吃起来这个口感上一样是非常的滑嫩的。你看这色泽就出来了，那差不多哦。而且感觉很嫩，我想应该是很嫩，因为有酵素。待会吃看，待会吃看。这里我们就可以先摆一下。这砂锅我们打开，这很烫，很小心等一下，我们先摆一点下去。大概一半放到这边炒一下。好，那我们就这样搅拌一下，火不要太大了这边就火不要太大。因为汁都已经收的差不多了火就不要大，我们就是把那个9层塔弄到软。我自己要流口水。林师傅说他自己都流口水了。你再看一下。你看色泽，那这样就可以关火了不是林师傅臭屁实在是真的很香了。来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就把它移到砂锅里面这砂锅很烫所以要很小心。有没有听到这声音？我听到这声音这是交响曲，有没有？厨房的乐队交响曲。贝多芬的交响曲。你看这个声音多么美啊！对，真的很快乐一般来讲，在餐厅这样子一个这个砂锅的这个土鸡要怎么算啊？500吧。我们就是
高档一点就到500起跳，要一般的话就是350到380，是小锅的。可是你今天鸡腿很大一根呢，很大把劲的，咱家你家超笨，好来，然后就这样盖上去，然后后者再把其余的这个9层塔铺在上面，然后应该是盖子，小心它。对，很烫很烫哦。那焖一下，大概要焖多久呢？焖一下，大概1分钟就可以了。哦，焖1分钟就可以了。对，所以事前这个锅子一定要预热一下。好，其实我们用就夹。哦，用一个这个就是夹着，这样很方便。好，直接放在盘子上。直接放在盘子。我们刚才那个要直接吗？这个，我们铺一下。哦，铺一下，呈现比较漂亮。而且它一方面还有隔热的这个，对不对？你看吧，思涵很有概念啊，不是只有装饰。我要开了。好，要开了哈，1、2、3，好像要点蜡烛啊，生日。有没有？很香，对不对？哇，那9层塔的味道。稍微一下，因为这个东西哈，是它冷却以后就会比较黑，对不对？黑掉。对，不好看的我们藏在底下。我们的拿一个碗，我们现在主持人要先试吃，又要试吃了，太完美了，太完美了。他说他自己都流口水。我谢谢。哦，他选了一个特别好的部位，好大一块哦。先吃吃看这个。好，谢谢。看，我给大家哈，先看一下这个鸡肉哈，老不老？你看啊，这个鸡肉哈老不老，其实用筷子就知道了。对，我们这个这样子哈，你看，马上剥开，那你一看这个你就知道一定很好吃。很漂亮。杏鲍菇当然非常含水性很高。对对，不用时间太长，而且它在焖的时候，它的味道会焖进去。对，而且在咬下去的时候，还有一点里面的汁会出来，非常脆。不像我们那个饼很粗的。对，那个煮起来，刚刚吸水性很冷，可是它可完全把那个吸进去，你会觉得很咸。对，因为这个是我们这种煨的跟3杯做法，你太咸的话吃起来单一产品加起来就吸感的，那个就不会。那我们选择这个比较密合度比较高。我还要再吃一块，我等下再吃肉，真的很好吃。为什么？因为其实家庭主妇哈，我相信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一定也很怕煮菇类。为什么？菇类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它的吸水性超强。对。所以通常哈，你吃菇，然后那个保水性又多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啊，好咸啊，整个菇很咸。可是今天林师傅这个杏鲍菇呢，一点都不咸，而且那个香气十足。所以我说我要再吃一块，虽然有烫伤的这个可能性，我看还在冒烟，小心。那不行，我要先吃这个鸡肉，对，安全最重要哈。来，你看这个鸡肉哈，我为什么选一个带皮的？因为啊，这个有胶原蛋白啦。聪明，对不对？所以吃了也碎啦。来，我要吃了哈。愈加愈碎啊呢。Q。哎，这哪里是鸡肉？那个土鸡肉啊。Q。我觉得你作假哎，我觉得那不是土鸡。我觉得土鸡是那种很柴，然后吃起来像鸡胸肉。一般也会这样，一般。那怎么可能那么嫩呢？就是我说酵素的关系吗？我们酵素也有。我们刚才跟分析说，我们剁的时候要注意，我们这一桌人有几个，大小，大小把它掌握好，而且时间把它掌握好，你煮起来刚煨的时间就好了，不要煨太久。太久的话，它的水分会帮你吸收，它当释放出去，完全释放出去的时候没有回收，就是很柴。可是当我们的蛋白质所流失以后，在水分里面把它收干那一刹那哈，它的东西就回收，继续收，回收以后，它的鸡肉就有汤汁在里面。刚才我们为什么要锅盖？个盖子让它的那个回收，回收以后，然后放在这边3杯，它也是一样这种呈现，而且它会这样释放出去，它不会再一直在释放。这样把它保持，而且这个3杯啊，它也是保温。当客人的时候，不会说按一下就凉了。我们这种东西都是要趁热吃。不过我们今天真的非常谢谢这个林师傅哈，其实让我真的是跌破眼镜，因为我从来没想过哈，土鸡肉可以做得这么好吃，保存了它的原来的那鸡肉的香味存在。而且你看颜色这么漂亮哈，我们把它挪前面一点。好，那刚刚林师傅也说漏嘴了，他说他还会再上我们的节目哈，所以观众朋友有空一定要锁定新唐人电视台，因为我们的厨师啊真的是世界一流的。谢谢。嘿，那我们很难得哈，可以请到这么可爱的林师傅，那我们也很在这里先谢谢他。好，下次呢再到我们的节目里面
来。好，我们谢谢呢全世界的观众朋友，我们下次见喽。好，谢谢，再见。红曲烧土鸡的做法是：麻油下锅，用小火将姜片煨成淡金黄色，接着放下蒜粒爆香后，续入葱段炒香。鸡腿剁块下锅转中火煸炒，加烧卤酱上色，续入酱油少许，适量酵素，适量番茄酱。鸡滚鲜3小匙，加水焖煮4分钟。杏鲍菇加入拌炒，加红曲粉增色。砂锅温热待用，汤汁收干后，加入部分9层塔搅拌。全部材料倒进砂锅后，将其余9层塔铺上，焖煮1分钟后即完成。